咱即时做伙来做一个准备心的祈祷。亲爱的主，天父的上帝，你献上满心的感谢，感谢你，互阮会当搁一届来到你的圣殿，参加主祭，通过领受你的话来得到生命的提醒甲帮助。恳求你的信心，甲阮参加伫地，安静阮的心，开阮的耳孔，阮通明白你的话奥妙，也开力将你的话伫阮的生命内底行出来。主，阮也要恳求你搁一届甲阮的台湾参加伫地。保守阮伫这疫情的控制顶面会当咱来哪好势所有百姓会当恢复正常的生活工作也拢得到你的保守，也将阮台湾的国家的安全头前所要行的路拢交伫你的手，恳求你亲自来引带带领阮，还有对你来真实的平安，也搁一届将阮的教会交伫你的手，恳求你来引带带领。还伫即个后疫情的时间，阮逐款的活动事工要搁来开始。恳求你帮助阮，通过这事工活动，会当成做福音的出口，帮助更加侪人来认捌你。搁一届将阮今日的聚会交伫你的手，恳求你对头到尾来引带带领阮。特别甲所有服侍同工参加伫地，相信阮有智慧开力，诚做你所欢喜的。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
上帝啊，你的慈爱怎样遐宝贝啊？世间人秘伫你的十果的知音下，因为你的厝的好面得到饱足，你也要互因啉你快乐的河水。敬爱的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直接来唱圣诗453首，天父听咱世间众人，做伙来敬拜上帝，请起立。请坐。咱三个老献上咱的祈祷。
至尊至圣至大的阿爸爸上帝，主愿感谢俄罗你，通过你的圣子耶稣，将真理显明伫阮的中间。搁伫个150几年前，你差派马盖博士将福音传到台湾这个水的佛摩萨都市顶面，互阮的先祖有机会来认捌你，来信靠你，也互阮一代传一代，将信仰传承落来。这就是上好、上具体，通过天父的听，通过你的听，互阮有听的经验，来去听阮的厝边。我阁一摆献上感谢来俄罗你。今年初，你亲自差派5间服务师甲20几名同工，同心同齐前往新庄去开拓相连新庄分堂的福音事工。虽然有武汉病毒这个 COVID-19 的疫情的影响，但是阮的人数并无较减少。阮犹原认真伫基督小组、伫聚会、伫主日的时阵，甲真侪新的朋友来建立好的关系。阮犹原要认真拍拼，将这份天父的听来分享，予新庄所有带新庄的兄弟姊妹。阮期待将来伊成做阮的同工。阮谦卑祈祷恳求。阮若要凭信心来宣告，阮相信你一定会将迄个得救的人数，日日加添伫阮新庄分堂以及咱相连教会本堂顶面。主啊，阮若要为着武汉病毒 COVID-19 所带来疫情引起真侪人身体的无爽快、检查破病总是主，阮知。阮恳求你亲自医治因，互因紧紧恢复因的健康，转来甲相连教会，甲阮同齐敬拜俄罗你。伫即个末世的世代，瘟疫、战争、经济混乱等等，拢互你的百姓生活伫个惊吓不安的即个当中。特别是阮有一个无好的厝边。总是主，阮知只有你的真理会当互阮犹原徛站在你的面前，徛会牢。只有你的听，互阮会当来享受迄个平安。迄个平安是对心内底极深的平安。所以阮想到安尼，阮就真正想到阮是有福的人。阮要为着安尼，搁一摆大声来感谢俄罗你。所以，我要大声来感谢你的名，我也犹原要凭信心来领受你的恩典，通过阮，也通过阮的家庭一代一代传承落来。如阮在阮安尼祈祷，犹原无够额，这时我要用主你教示阮的祈祷文，齐声来祈祷。阮的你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领导，你的旨意行，伊对的心是天理。阮的日子免互阮，下面阮的保护，亲像阮了下面阮的人，互你所安的日子，就比阮较比较大个，因为福、关灵、永生拢是所有，代代奉行。阿门。大接，咱做伙来启用，我来启，各位来印。咱要启用15篇，信息后面第23页，诗篇65篇。
上帝啊，在西安有人学了伫顶好你，听人祈祷的主啊，罪恶较赢我，你所竞选，互伊亲近你，踮伫你院内的。我要因为你的厝、你的圣殿的福气，你出你落的所在，你互伊拢欢喜。上帝好，伊的水满满。你管啊田园，满伊的高，修平伊的灵。你用你的稳定做年冬的冕流，滴伫旷野的草坡，草坡用羊群做衫来穿，山谷用五谷做麻来看。咱即只煞接咱游玩过来。邀请圣歌队来学乐，因今仔日要唱的是万米学乐天白荧光。阿
感谢主，真水的诗歌，愿上帝欢喜。线接，咱来共读上帝的话，请咱掀开圣经《路加福音》15章1节到32节。现代中文译本第124页，台语汉语版的88页。耶稣继续讲，某人有2个囝，迄个细汉囝对老爸讲：“爸爸，请你现在就互我应得的产业分互我。”老爸就把产业分互因2个囝。过几工，细汉囝将得到的产业完全卖显掉，摕到钱离开厝里。甲真远的所在，伫遐黑白开会，过着放荡的生活。当伊开完伊所有的一切，迄个所在拄啊发生严重的饥荒，伊就非常的散切，只好去投靠当地的一个人。迄个人找伊去农场饲猪。伊恨不得要将猪摕互猪食的豆芽仔摕来食，毋过无人互伊任何的物件通食。最后，伊醒悟起来，讲：“我的老爸遐济的工人，因米牛、狗仔，甚至阁有剩。我颠倒伫遮要枵死吗？我要起来，转去我老爸遐，对我老爸讲：爸爸，我得罪了天，嘛得罪了你，我无阁有资格做你的囝，请你将我当作你的工人。所以，伊就起身转去因老爸遐，伊离厝还阁有真远。老爸看到伊，就充满了怜悯，走往前去，甲伊揽着，直直甲伊针。囝讲：爸爸，我得罪了天，嘛得罪了你，我无阁有资格做你的囝。毋过老爸吩咐罗伯讲：赶紧摕上好的衫，甲伊穿；摕手指甲伊挂；摕鞋仔互伊穿；将迄只肥的牛仔囝摕来抬，互咱摆设宴下庆祝。因为我即个囝是死去有阁活，失落有阁得到，所以咱就三甲欢喜。迄时大汉囝当伫个农场，伊转来，离厝无偌远，看到音乐甲跳舞的声，伊叫一个萝卜过来，问伊是啥物代志。萝卜应讲：哦，是你的小弟转来，你的老爸看见伊无灾无病会转来，就抬上肥的牛仔囝。大汉囝非常的生气，毋肯入去内底。伊的老爸出来考劝伊，伊煞对老爸讲：你看，遮侪年来，我亲像努力共款为你做工，无违背过你的命令。你感觉互我啥物呢？连一只山羊仔囝嘛无互我甲我的朋友斗伙闹咧一个。毋过，即个囝，伊将伊的财产拢开伫个基女的身上。即摆伊转来，你着为伊抬上肥的牛仔囝。老爸对伊讲：大囝，你常常甲我做伙，我所有的一切拢是你的。毋过，你即个小弟是死有阁活，失落有阁得到，
咱为伊来摆设宴谢庆祝是应该的。圣经以上，愿上帝祝福伊的话，互咱听的人得到利益。咱直接来邀请咱本堂的新造牧师来分享伊的信息。伊的信息是天父会听，咱用恭敬的心来领受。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明仔载就是父亲节，大心要祝福所有的爸爸父亲节快乐，愿上帝丰盛的恩典常常甲咱大家三个伫地。今日咱要对拄则做伙读的迄段咱真熟的经文，主爱的天父，也是讲龙主回头的譬如，咱要做伙来思考，咱的天父伊怎样疼咱，伊用疼咱的疼是怎样的疼。也要做伙来思考，咱要怎样来回应伊？这是咱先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天父的上帝，感谢你，常常通过你的话，将做阮生命的提醒甲帮赞。阮即时要做伙来领受你的话，恳求你，互阮有安静的心，互你的话进入到阮的生命内底，将做阮生命的帮赞甲快乐。从阮下面的时间交伫你的手，恳求你亲自甲阮三个伫地。阮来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咱若是要问讲，圣经内底有对一段经文是咱非常熟的经文，那呢，我想咱今日等下要做伙分享的这段，咱较早通常甲叫做是龙主的譬如，应该是真侪人拢真熟的一段。咱若看整个路加福音的第15章，咱会发现其实是有三段的故事，放伫真内面。路加伊甲耶稣伫无共时间所讲的三个譬如，做一个编辑，做一个收集了后，才有即个共同的主题，甲编做一个譬如。第一段的譬如，咱嘛真熟，就是一个雇羊的人，伊有100只羊，结果有一只来行迷失，伊就去山野内底，将即只迷失的羊找出来。找到了后，伊就非常的欢喜，和伊的厝边、和伊的朋友做伙来欢喜庆祝。这是第一段。第二段是失一个钱来失去的这个譬如，讲一个负责人，伊有10个银币失落去一个，伊就真认真，踮厝内拼厝内，甲这个银币来找出来。找到了后，伊也非常欢喜，和伊的厝边、和伊的朋友做伙来欢喜快乐。第三段就是咱今日要看咱传统上甲称作是龙主的譬如这个譬如这段故事讲有一个老爸有2个囝特别这个细汉囝得到老爸所分的财产了后，四界开费浪费伊所得到的，最后非常的落魄。总是佮倒来到厝里，伊爸爸最后佮接纳伊，这个譬如这三个譬如，咱会当发现伊有共同的一个主题，也是讲共同的一个结果，就是有失去、有憔悴、有找到，最后就有欢喜甲庆祝。所以这三个故事应该是通过路加的编辑，甲伊放做伙。通过伊这个共同的主题，要来甲咱讲上帝的疼，上帝主动咧敲找失丧的人，要互这个人会当重新转来到上帝的疼内面。咱若详细看，咱嘛会发现路加咧编辑这三个故事的时，其实有伊的次序第一个故事，迄个失去的部分是100分内底1分100%第二个故事内底失去的是1/10，到第三个故事内底失去的是1/2这比例哪来哪悬，这互听的人、互看的人会感觉讲这故事的发展哪来哪精彩，哪来哪重要，想要进一步来听我想这是路加伊真有特殊的一个安排通过安尼，要互咱来知影，这个听咱的上帝愿意敲找咱，愿意等待咱。转来到伊的面前，所以有人把这路加福音15章称作是福音内底的福音，就是讲路加福音15章这三个
譬如三个故事，其实咧讲一个最重要、福音上界重要的主题，就是上帝愿意接纳失丧的人。有过失的人、软弱的人，只要愿意悔改，上帝拢愿意个一概来接纳。所以有人做一个新的尝试啦，哈，就是甲这三段互伊一个新的标题哈。第一段迄个羊失去的，甲伊一个新的标题叫做好的牧者、良牧哈，好的牧者。第二段互伊一个新的标题叫做贤德的妇人人哈，贤妇。第三段互伊一个新的标题叫做主爱的老爸。我想这款的尝试是甲焦点对迄个失去的这件代志，转来到迄个主动敲吹失落的人的迄位上帝我想这是一个真好的尝试，互咱会当将焦点放伫一个无共款的所在。接下咱就要倒来看咱今日这个故事的焦点第三个譬如，就是这个龙主，也是讲主爱的老爸的譬如。这个故事伫新约内底路加福音，但是真特别，咱会当甲伊含伫圣经一开始创世纪内面迄个爱甸路横的譬如来做一个对照。爱甸路横的故事咧讲，人犯罪来离开上帝，失去上帝的恩典，失去上帝的保护。今日咱看的这个主爱的老爸甲龙主的故事咧讲，有罪失丧的人得到上帝接纳。所以对这个角度来看，咱会当讲，咱今日看这个故事，其实是爱甸路横的故事真正的一个结局结局。失丧的人，佫一概转来到上帝面前，上帝用伊的疼来接纳因。所以主爱的老爸，咱今日所要看的这个故事，就是咧讲上帝愿意所有的人来到伊面前，不管是有犯什么错误，有偌大的困难，只要愿意悔改，愿意来亲近上帝，上帝拢要佫一概来接纳。我想这也就是整个路加福音一个真大的一个伊的核心伊的中心。伫第19章的第10节安尼讲人子来为着要敲吹拯救失丧的人，这是耶稣伫撒该迄段故事了后做的一个结论。耶稣讲这是上帝的心意，上帝爱我来到这个世间要做的代志，就是这敲吹失丧的人，失丧的人会当佫一届来到上帝面前。那安尼，咱接下就要做伙来想，什么是失丧的人？伫圣经内底咧讲，失落去，也是讲坠落去的人，伊的情形是什么款？咱爱注意这个故事内底真清楚。迄个老爸所指的，就是听咱的天父上帝；迄个细汉囝，就是指失丧的人。所以咱看这个细汉囝身躯顶发生什么代志？咱大概就会知影，什么款的人会成做一个失丧的人，离开上帝的人。所以第一，咱对第12节，咱会当看到，讲迄个细汉囝对老爸讲：“爸爸，请你即马就将我应得的产业分互我。”老爸就将产业分互两个囝。这个故事内底讲，这个细汉囝要求爸爸分财产互伊。这款的要求，伫犹太当时犹太人的传统文化内底，其实是真无下道理通常未伫爸爸还伫的时，囝主动来要求要分财产。通常是讲爸爸若感觉家己无法度继续管理，伊会主动分互这个囝儿。但是理论上，这财产的所有权还是伫爸爸。囝儿虽然分着，但是袂当家变卖但是咱看到这个细汉囝，毋拿要求爸爸分财产互伊，分着了后，去甲伊所得到的拢变卖掉，炸钱出去所以这个细汉囝要求其实是真无合理啦无合当时犹太人因的这文化传统。但是咱会看得出来，这细汉囝会安尼要求，就是伊想要家己来做主。家己来管理，家己来掌管伊的性命要做的代志，伊无想要逐项代志拢听爸爸的。我想这嘛是咱人一个真大一个情景咱做时阵会想要用咱家己的想法，用咱家己的经验，用咱家己的做法来做决定，咱无想要照上帝的意思。
上帝创造人，互人有自由意志，爱人会当用这个自由的意志来选择亲近伊，甲伊建立一个好的关系。总是非常可惜，咱看到大部分的人拢是用自由意志来做错误的决定，选择离开上帝，选择用家己的意思来行，无愿意照上帝的意思。所以最后的结局就是像这个细汉囝同款，成做一个流浪的囝，成做一个失丧的人。所以失丧的人，第一个原因就是无愿意互上帝来做主，凡事要用家己来做主。失丧的人，第二个就是离开上帝的人。好，咱来看13节的经文，安尼讲：细汉囝卖掉伊所本着的产业，钱早地离开厝邻，到真远的所在去。往真远的所在去，即个讲。就是离开伊的老爸家真远，离开上帝真远，离开上帝的人的性命，就是失丧的性命。人若是一旦离开上帝，就是离开这老爸家，就代表因中间的关系已经破坏去，也就失去老爸、失去上帝的热看甲保护。这就是迄个细汉囝所拄着的困难，等于离开厝邻，离开老爸，伊就失去。对老爸来，对上帝来保护。第三，失丧的人，就是放荡、浪费恩典的人。经文安尼讲，迄个细汉囝伫遐乌白开会，过放荡的生活。失丧的人，就是过放荡的生活，浪费上帝互咱的产业的这款人。而且在讲的产业，也是讲钱财，咱会当来理解，就是指上帝互咱逐款的恩赐、逐款的能力。一个失丧的人的一个特点，就是袂晓好好运用上帝的恩赐、上帝的祝福，乌白开费、乌白浪费，照家己的意思去行，这就是一个失丧的人现在会有的一个情景，也是咱伫这细汉囝身躯顶看会到的。那照安尼来讲，咱人实在是定定会成做一个失丧的人，因为咱定定要用家己的方法来做代志。用家己的想法来决定做代志，无愿意照上帝的意思来行。做的时阵，咱想要离开上帝，咱要照家己的意思，咱要离开上帝远。做时阵，咱也无好好运用上帝所赏赐予咱的恩典甲能力，无好好来使用，无照上帝的意思来使用。所以我想。当咱咧看这个比如看耶稣所讲的故事的时，其实嘛真做咱真好的一个提醒。接下咱就要来看，当一个人失丧失落的时，伊会拄到什么款的境况？当人照家己的意思来行，离开上帝远了后，所造成的结果，就是失去一切所有的。所以经文安尼讲，伊就非常的散彻，失去所有的一切，什么拢无。人离开上帝了后，就失去上帝引带保护，失去通倚靠的上帝。一个人过头倚靠家己，就是行失败的一个开始。这会当和上帝保持一个好的关系，会当领受上帝的应允，领受上帝的祝福，是完全无同款的一个情景。所以一个人若离开上帝，若真做失丧的人，那安尼就是行完全的失败。一个地步去，咱看经文，咱会知影，当这细汉囝拄到这款的情景，什么拢无的时，完全失败的时，伊第一个想到的，也阁毋是要转去厝邻找老爸，伊第一个想到的，也是用家己的想法讲，我来找我的朋友，找我捌的人来投靠伊。所以经文安尼讲，伊讲只好去投靠当地一个人，迄个人就找伊到农场去饲猪。饲猪这件代志对咱台湾人应该来讲，应该是无陌生啦。因为咱台湾嘛是饲猪的一个存在的所在。对咱台湾人来讲，饲猪嘛是一个无好的行业。你若有好的技术、好的专业，那安尼你饲猪，包括饲其他的动物，拢会当有真好的发展。这就真好的利润。但是咱爱会记得，这个譬如的背景是伫犹太人的背景。猪对犹太人来讲是无清气的动物，犹太人袂食猪肉，伊嘛袂饲猪，
啊，猪对因来讲是一个无清气吼，因无愿意含猪相接近，所以正常来讲，犹太人是袂去做饲猪这样代志哈。但是咱看这个细汉囝无法度啊，已经走投无路，所以连这个犹太人一般袂做的工课嘛，勉强爱做哈。甚至咱看经文内底写甲非常的精彩吼，伊讲细汉囝枵甲巴肚挡袂牢，想要去摕这个在饲猪的豆芽来食，但主人敢愿意互伊？主人讲：这是我要互猪食，你哪会使互我食去？落到一个地步，就是失去做人的尊严，那像连猪都不如。所以，一个失丧的人，离开上帝的人，若无愿意回头，最后的情形就是安尼：开始失去做囝儿的身份，最后连做人的尊严嘛失去。所以，这拢互咱一个真好的提醒哈。人会犯错，人会失错，这是难免。总是爱会记得，唔通一直靠家己的方式要行落去，靠家己方法一直要行到尾，那安尼就是非常诶无好的一个地步。那安尼咱若要接续来看，这个细汉囝看起来已经绝望，而且细汉囝伊的命运是毋是会当得到改变？伫即种的情景下面，伊的性命要哪对即款绝望的境界内底来得到变换？对世上会当到归回的一个关键，第一就是请我过来。圣经讲，这个细汉囝伫低调内底，伊忽然间请我过来。请我过来是啥物意思？伊就是想到讲啊，我阁有一个爸爸，我阁有爸爸厝里遮尔啊侪工人，食清因，逐项拢到遐阁有剩，那呢我哪会得伫遮饿死？失迷的人要当定心倒转，真重要的第一步就是爱醒悟，爱了解家己的是伫一个真大的困难、真大的迷失内底。想到老爸，想到上帝，这是人的性命会当转变，会当对失迷来归回的一个上重要的第一步。咱举一个例来讲，什么款的人是医生上无法度医的人？咱在座应该有几位医生嘛哈？什么款的人是上歹医的，还是讲上无医的？啊？你可能会讲啊，得病得错重的人，当然迄可能歹医，但是有哪有机会啦？吼，进医疗技术做进步，上无医的人是什么人？是无感觉家己有破病的病人。伊明明有病，但是伊就感觉无啊，伊感觉家己足健康，伊就袂去找医生的帮忙，医生就无法度真做伊的帮衬。同款，一个失迷的人，伊若无感觉家己是行毋对方向，是失迷，那永远行落去。行这个错误的方向，就无法度得到上帝的接纳。所以这对咱提醒，常常爱做信仰的反省，常常看卖啊，我这个性命伫什么款的境况内底，是毋是伫下上帝心意的境况内底，这是真重要。第二步，对世上到归回的一个关键，第二步就是爱有悔改。圣经安尼讲，18节到19节，讲我要起来，转去到老爸遐。对伊讲，爸爸，我得罪天，也得罪你，我无够资格做你的囝。细汉囝要对进前和老爸破坏去的迄个爸囝的关系内底，重新得到恢复，伊就爱先悔改、认罪、认错。罪会互人和上帝的关系来破坏，只有悔改，只有认罪，才会当互人和上帝的关系得到重新来建立。人有当时要认错做困难，特别咱人要认错的是做困难。但是我想，咱若犯错，伫咱的信仰顶面，咱会记得上帝真愿意接纳咱。咱别人认错，别人无一定接纳咱，但是圣经甲咱保证，咱若愿意甲上帝认错，愿意上帝来认罪悔改，那上帝一定会接纳咱。有几位的经文拢安尼甲咱讲，圣经讲忧伤痛悔的心，上帝无看轻。一个人若忧伤痛悔的心，上帝一定会接纳。约翰一书的1章第9节嘛安尼讲，
咱若认家己的罪，上帝是信实是公义，要洗清咱的罪，洗除咱一切的不义。上帝真愿意接纳咱，接纳每一个悔改的人。所以当咱犯错，当咱有失错的事，毋通袂记得用认罪悔改来到上帝的面前。第三个对失丧到归回的关键，就是爱有行动。经文安尼讲，所以伊就起身转去到老爸遐。这细汉囝伊毋是简单有醒悟，简单有悔改那定，伊嘛有实际的行动。伊爱愿意起来，行迄转去到厝里的路，安尼才会当真正转去到老爸遐。醒悟悔改了后，必须要有正确的行动，安尼才会当有实际的果效。雅各书第2章的26节，安尼讲信心若无有行为，也是死的。做这时阵，咱拢会为着咱做毋对的代志，感觉做后悔。这咱上在有的经验吼，都是后悔了后安怎，无真正改变的行动，佮留伫迄个原来的所在，所以一摆佮一摆伫同款的所在来犯错。正确的行动非常的重要。认罪悔改了后，才有一个正确的行动来改变，互咱的性命会当重新和上帝有一个好的结连。接下来咱就来看，当这个细汉囝伊转去到厝里的时，有发生啥物代志？咱会当看到啥物款的教导。伫咱的经验内底，一个犯着真大错误的人，若要得到别人，还是甚至是厝里的人的原谅，实在是无简单。有当时咱小可犯一个错，别人记条条，5当后、10当后，伊拢会记得。人要赦免人，其实无简单。但是咱若看这个譬如内底的老爸，伊安怎对待这个愿意悔改、愿意转来的细汉囝？圣经安尼讲，伊讲伊离厝也真远，老爸看到伊就充满怜悯，走往前去，甲伊揽地，一直甲伊浸。所以咱经文互咱看会出来。这个老爸伫细汉囝离开厝了后，伊的心内毋是想讲这个细汉囝若有转来好啦，若无转来嘛煞。伊心内毋是安尼想，伊心内其实每一日拢坐伫门口在等。但是我这个细汉囝当时要转来，非常热切在等待。所以圣经才会讲，当伊远个离厝真远的时，这个老爸一开始就看到这是细汉囝转来。老爸无袂记得伊这个伫外口流浪的细汉囝，热切在等待伊会当转来到厝里。圣经也讲，这个老爸走向前去，无顾一切，迫不及待啦，袂堪伫个等较久小看要来接纳伊的这个细汉囝。当时的人，特别是有身份有地位的人因穿衫拢会穿甲做隆重啦，做出水所以这款有地位的人，身份地位的人，因通常袂安尼起骹走啦袂安尼走来走去因行路拢爱做姿势安尼慢慢来行走来走去是下骹人这萝卜就做工的人才会安尼走来走去。但是咱看到，当这个老爸看到伊的细汉囝转来时，伊无顾伊的身份，无顾伊的身份地位，无讲我袂使走，我等伊转来行来就好啊。无伊等袂调，走用前去抱伊这个细汉囝无顾一切迫不及待这是上帝在等待咱，等待每一个愿意转来的囝儿的迄款的心。经文也讲，这个老爸甲伊抱揽条条，甲伊浸，这表示完全的接纳，完全的原谅。咱会当想看觅，这个细汉囝已经伫外口流浪一段时间。而且伊个去饲猪对无？伊身躯顶敢会做清气，敢会嗅芳水、芳芳。我想应该是袂应该是无介清气，甚至真臭。这老爸无讲你去洗头清气了，我才来甲你揽，才来甲你抱。无，这老爸看到伊个囝，一开始就甲揽，一开始就甲浸表示完全的接纳。咱拢无完全，咱拢常在犯错，亲像这个细汉囝共款。但上帝对咱的接纳就是安尼的完全。上帝毋是等咱成做一个完全的人，才愿意接纳咱。
上帝是伫咱也无完全，但是愿意悔改的时，上帝就大声接纳咱。圣经也安尼讲，耶利米书31章的第3节，我用永远的听你，因为我用慈爱吸引你。上帝对待咱是用永远的听来听咱，伊嘛愿意用伊的慈爱来吸引咱，望咱会当转来到伊面前。所以会记得，上帝永远在等咱。上帝人犯错了后的悔改真多，永远袂伤晚咱人愿意，上帝在等咱。伫咱真实的经文《约翰福音》第3章的16节，安尼讲。上帝遐尼疼世间人，甚至想使伊的独生囝，要互所有信伊的人，无至到灭亡，反倒得到永远活。这就是上帝对咱的疼，无条件、无惜一切代价的疼。愿意咱对咱的失败、对咱的软弱内底来归向、来转向、来转向伊，转来到伊面前。这是上帝，咱所咱所信靠的上帝，是一个渴望和人恢复关系的上帝。当咱愿意的时，伊就愿意接纳咱。伫这段经文内底，咱嘛看到，当细汉囝转来到厝里的时，老爸有做几个动作。圣经安尼讲，赶紧摕上好的衫，甲伊穿；摕手指，甲伊挂；摕鞋，甲伊穿。这几项拢有真特别的意思，咱做伙来看者哈。第一项衫也是讲这长袍长的袍就是代表荣耀甲热坎，拢会当定心来接受着上帝的保护热坎细汉囝离开厝里，做代志都爱家己承担无人会当成做伊的热坎。但伊愿意佫转来到厝里，定心互伊一个袍是代表伊定心转来到伊的老爸的热坎保护下面，有做代志，老爸会当替伊来承担。第二是这个手指，手指所代表的是这个官兵的恢复，所以挂手指代表官兵的恢复，定心这个官兵。当时的人，因的手指顶面拢有一个像咱的印仔共款代表迄个人的身份所以迄个手指就代表一个官兵，代表一个官威第三是鞋仔是身份的恢复的一个代表表示讲伊佫一届正做囝儿。当时的奴仆，当时的奴隶是袂当穿鞋仔因为世界走来走去，因无穿鞋仔。当时会当穿鞋仔，一个人会当穿鞋仔是表示伊毋是奴隶，伊是正做囝儿的身份。所以这长袍手指鞋仔这拢有无共款的意思，表示爸爸。表示上帝对这个细汉囝完全的接纳，互伊恢复进前迄款的身份。结论来讲，咱就爱对世俗内面来归回故事内底，咱其实有2个囝，但是咱今日的重点拢放伫迄个细汉囝啦若有机会，再去和咱分享另外一个也在流浪的大汉囝。咱可能会感觉奇怪，咱袂想讲这大汉囝是在流浪。但是咱若详细看耶稣讲这个故事的上盖尾，咱就感觉会出来。伫耶稣的心内，感觉这个大汉囝虽然人伫厝里，虽然做代志真拍拼，但是伊和伊爸爸的关系敢有正确？伊家己讲，我哪像一个奴隶奴才服侍你，伊无甲家己当作是囝儿，甲家己当作是奴才。虽然真骨力真拍拼，但是这款的态度、这款的关系，毋是正确的关系。伊和爸爸无正确的关系，所以严格来讲，这个故事内底是2个囝拢在流浪，一个伫外口流浪，一个伫厝里咧流浪所以有当时伫咱的信仰反省内底，咱嘛爱做这款的反省啦有当时咱会要亲像迄个细汉囝共款想要离开一个，想要逃走一个用家己的意思来做代志，过家己想要过的生活来离开上帝。有当时咱看起来，咱像伫上帝的身躯边，咱像伫上帝的厝里，但是咱确实和上帝的关系无一定真正确。咱和上帝，咱服侍上帝，毋是出伫听上帝，咱可能出伫会惊我无做，可能上帝会安怎。那呢，迄个关系就毋对去。所以通过今日的经文，其实互咱真好一个反省
常常来思考，咱和上帝的关系是毋是正确，是毋是伫一个合上帝心意的关系顶面？咱嘛千万毋通袂记得，听咱的上帝，伊当在等待咱，等待每一个伊所听的囝儿转来到厝里。毋管咱即马是细汉囝还是大汉囝，只要咱愿意正确来回应上帝的呼唤，那安尼咱就会当成做上帝真正所听的囝，互上帝佫一摆来接纳。愿咱通过今日的经文，会当做伙来学习，做伙来得到提醒，常常成做上帝所欢喜的囝儿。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天父上帝，感谢你，现在通过圣经的话，成做阮生命的提醒甲帮助。恳求你伫阮人生的道路顶面，一站一站来引带带领阮，特别阮当阮犯错，当阮有失错的事，互阮会当亲像这细汉囝共款，会晓醒悟，会晓悔改，会晓有行动，倒来到你面前，也帮助阮，也无亲像这大汉囝，虽然伫你身躯边，总是煞和你无建立正确的关系。恳求你帮助阮，互阮和你中间有这个疼亲密的关系，会通成做真正成做你所疼的囝儿。主将阮每一位拢搁一摆交伫你的手，恳求你伫阮人生的路站，一站一站来引带带领阮，互阮会当行伫你所欢喜、你所爱阮行的道路顶面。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免。愿上帝通过杨牧师今仔日的信息，天父听，成做咱的提醒甲帮助。阿免。煞接，咱来吟诗俄罗上帝圣诗431首，基督是咱家庭的主，请起立。
济。咱即只要来请儿童主理学各小组来献诗，伊要献的是毋捌讲出的真疼，不曾说出的真爱。真好听，真好听！咱用热烈的普话声来感谢咱的相连的小朋友。感谢主，咱煞接，咱要来奉献，向咱比万心，上帝后感动你。在这个爸爸节的纪念主日啊，咱就咱的受感动的来奉献，请奉献。
向咱起立，献上咱的感谢。至圣阿爸爸上帝，主安搁一摆献上我的感谢。你通过杨牧师的信息，天父听，啊，搁有相连各小组的小朋友，因来唱出毋捌讲出去，对老爸会听的歌词。主，阮搁一摆满心满足伫你内面，原在你会听，通过逐项的形式来对阮显明，就是要提醒阮信仰，都爱一代一代传承落来。看到囡仔一首欢喜的歌，阮心也欢喜，因为伊会听，对因老爸来，因老爸会听，对你来。特别上帝，阮直接奉献，阮将阮的才能、金钱奉献伫你面前，嘛是一种誓约。甲你誓约，阮要一世人跟缀你，我们一世人服侍你，我们一世人传扬你的福音。敬爱阿爸爸上帝，求你祝福阮，特别是伫爸爸节的主日的内面，祝福所有的做爸爸的，互伊会当伫伊厝里摕到你的权柄来为伊家己祈祷，为伊的厝祈祷，为伊的囝儿是岁孙来祈祷。互阮的家庭成做一个祈祷的家庭，互阮通过祈祷来经历主你的听，通过祈祷来领受你的恩典，通过祈祷，互阮知，阮来传扬你的福音。特别上帝，求你接纳阮伫你的面前的奉献，愿这个奉献伫你的面前，互你欢喜。阮安尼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免。那这多谢我来报告，本主日是本会所定的爸爸节的主日，教会特别安排儿童主日学各小组拄啊献唱，因的歌声真正水，感谢伊吼。伫个咱的即场的礼拜。等下敬上所有做爸爸的一个礼物，愿上帝纪念所有的爸爸对家庭的关爱甲付出，愿上帝祝福所有的爸爸心灵拢健康、拢平安、拢欢喜，恩典满满。多谢咱掀开周报第6页关系报道的课程。无论你是踮厝的是爸爸，或者是你做妈妈，或者是你还未结婚，你若是已经受洗兄弟姊妹，我鼓励你来上这个课程，因为这个课程对你来讲真重要。因为你通过信仰将迄个关系拍好的时阵，你就当真做福音的出口。时间是咧8月14，就是后礼拜，甲后礼拜拢总2节课尔。时间是礼拜早起9点到10点，伫个9楼会议室。咱会邀请到咱主任牧师、蔡牧师甲四牧师来正做即个课程的讲师。所以期待也鼓励咱大家来报名参加。线接咱要邀请传播委员会吴建贤长老来甲咱讲一个好消息。
大家平安。咱今年的爸爸节的主日吼，咱团务委员会特别有制作一个一个墙伫外口，咱即马一个图片，互咱知影是安怎咱来设计安怎来甲伊建立起来吼。咱今年的爸爸节，咱有较特别啦吼。咱除了做这个这个做活动墙吼，伫咱的走道走廊以外，咱有两个活动，第一个就是讲，咱要邀请咱的咱的兄弟姊妹会当将咱对爸爸的感谢好，咱对爸爸的思念吼。若是咱爸爸已经转去上帝遐。咱会当将对咱爸爸的笑脸写伫迄个贴纸吼，咱有准备迄个树叶啊，迄个形的贴纸，写好了，咱怎啊搭伫迄个活动墙顶面迄张树啊，甲搭咧吼。这是第一项吼。第二项就是活动啊吼，就是咱今年有较特别吼，咱设计有一个耶稣的形吼，会上伫遐，有两只手吼。咱会当甲迄个手拔落来，甲伊甲咱揽咧安尼啦吼。这个会当伫遐翕相吼。请咱大家嘛当用咱的手板吼，手板顶面有写真侪字，有诶有喙手诶，有诶是写爸爸我感谢你啊，是写我思念你吼。看咱要表达什么意思，咱就举迄个手板，会当伫迄个顶头前遐来翕相吼。已经足侪兄弟姊妹伫遐，已经有伫遐翕相，也有留迄个贴纸吼，留因的话吼。所以请咱大家会当踊跃来参与这个活动。咱这个活动墙，咱会留到后礼拜日啊。本来是讲到拜日就要刷去109吼。我想今仔日咱足侪会友会当伫遐来写若告诉讲要等伊摕相片来搭的嘛，无要紧。后礼拜日咱阁会当吼。这个周间每一日咱拢会使来吼，来遐翕相吼。特别伫遮要多谢因为阮团务委员会的陈学林吼，伊来设计这个活动墙吼。特别有伊的创意，就是讲将耶稣迄两只手会当拔落来甲咱揽咧安尼吼。真多谢主任长老，迄两只手是主任长老做的吼。会当活动，会当甲咱揽安尼吼。也真多谢文贤长老吼，伊的怡海公司甲咱制作这个吼活动墙。多谢咱的同工吼。智慧还叫咱电工吼，将迄个墙甲伊搭起来，咱家己搭的吼。特别要提醒咱大家吼，咱大家毋知偌久毋捌甲咱的爸爸揽的。我家己吼，我会记着，我甲阮爸爸揽的迄个第一摆，敢若是80岁的时阵啊。80岁我才甲揽，迄个时阵我会感觉讲，阮爸爸哪会拢剩骨啊？老啊嘛，80岁。我的心内想讲伊足侪肉，但是我揽落的时阵，我才知影讲伊足侪骨，所以伫这个所在要请咱大家爱把握机会，等恁爸爸还阁真侪肉的时阵，你赶紧甲揽吼。今仔是足好的一个时机吼，你会使甲你的爸爸揽者吼，以上报告。请咱把握机会吼，今仔日甲爸爸揽一下吼。
线接咱请杨牧师来欢迎来宾。毋知咱今日刚好第一摆和咱做伙聚会、做伙敬拜的兄弟姊妹，无咱就做伙来做一个祈祷。亲爱的主，天父上帝，感谢你伫阮人生的路站一站一站引带领阮。虽然有当时阮会拄着困难、拄着挑战，有当时阮会行失错行袂路，总是感谢你用你无限的疼，永远袂改变的疼，在等待阮、接纳阮。主愿要向你献上满心的感谢，也恳求你继续伫阮人生的每一个路站陪伴阮做伙行，互阮心内有对你来平安对你来快乐。也互阮的一生通真做你所欢喜，真做你所祝福。今日也特别将所有做爸爸的交伫你的手，恳求你祝福因身心灵拢得到勇敢，也快乐来祝福因的家庭，祝福四周围的人通过因会当来祝福更较侪人将阮每一位拢各一界交伫你的手，恳求你来引带带领祝福阮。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咱即时教会有准备一份礼物啦，送互咱的爸爸。要请咱在场的你是爸爸，还是你已经毋是爸爸，但是你已经结婚的兄弟请咱会当徛起来请咱会当徛起来。咱会同工会将礼物分互咱咱客着咱就会当先坐咧咱客着就会当先坐落咱若还袂客着，小可举一个手一下这个所在这个所在有好，各有人无客着无？会使举一个手。这有客着无？我有一位好。愿上帝祝福啦每一位爸爸拢会当得到上帝满满的稳定，甲恁三个弟弟。好，咱线接咱上营509首，乌鲁天父万福本源，请起立。做伙来领受上帝的祝福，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信心的相通、扶持、帮赞，常常甲咱大家三个弟弟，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到社温享受切恳。